最近很多参加我们 Wings Fly 十五周变氧计划的跑者在留言处问到，到底什么是训练强度的区间呢？今天我就带你们来介绍一下训练区间代表的意义到底是什么。OK， 往这边看。当你看到这个训练区间，一定会有每次课表告诉你要跑 1.5 区、2.5 区或者是 5.5 区、6.5 区，到底这些代表的意思是什么呢？简单来讲，它就是一个量化你训练强度的一个数字。那这个量化的基准点是什么呢？可以看到旁边这边的截图，这边是我们 RQ 算出来你目前能力的跑力值，跑力值算出来就有6个强度区间。那一区代表轻松跑，二区代表马拉松配速跑，三区代表是你的节奏跑，四区开始是长间歇，五区是短间歇，六区就是速度训练。在每个强度区间代表的都你相对应要跑的配速，这样的配速就是教练跟学员之间沟通的一个桥梁。因为我没办法量化到每一个人该跑几分几秒，但我可以告诉你这个强度要跑等于多少。所以举例来讲，今天的课表是60分钟的轻松跑，强度是 1.5 区，所以可以看到旁边 1.5 区的强度介于我的5分17到4分40秒之间，在这两个强度区间都是属于一区，但一区的范围太广了，所以我们直接定义为 1.5 区，所以你乘出来就可以算到你的 1.5 区强度会对应是一个标准的数值，在有标准配速的训练之下，对你的训练效果才会比较有帮助哦。OK， 所以以上就是我们每一次在训练当中强度区间的介绍啦。那强度区间几点几几点几，这个就是各个教练手中所把持的奥妙啦。OK， 那我们就下一集见，拜拜。如果你对于跑步训练非常有兴趣的话，欢迎参考下方连结，我们 DHRC 开的相关跑步课程都欢迎大家来参加哦。